再来看一个华语电影的这个消息啊，这个华语电影圈的帅哥们被集结了啊，是一部叫做《忠烈杨家将》的戏啊，出演的包括仔仔周渝民、吴尊、林峰等等，而领军的当爹的这是资深帅哥郑少秋。他说：“哎呦，我真实生活中能生出这么多帅儿子，那真是太爽了，太棒了。”由于仁泰执导，集合郑少秋、郑伊健、余波、周渝民、吴尊等两岸三地众多型男的电影《忠烈杨家将》日前举办记者会，并率先播放国际版预告，让影迷一睹偶像们在电影中的逼人英气。20多年没拍电影的郑少秋，这次从大侠变身大将，饰演父亲杨将军一角，顿时多了7个帅气儿子，让他大呼兴奋。我飘飘然，能够有那么多帅哥，万能的。是能唱能跳能演什么都能的帅哥儿子，有他们做我的儿子，我当然是很荣幸，我很渴望有这么好的儿子。在电影中的杨家7兄弟为救老父奋战沙场，一幕幕穿着厚重盔甲、拿着沉重兵器的骑马戏，更是让他们吃足了苦头。第一天拍的时候最辛苦，因为拍了20多条都没有过，那我们又不能下马，每下一次马上马特别费劲，有很多人来帮忙。后来我们都在马上坐着，然后在马上吃东西。因为这么多马一起要听话，在同一个时间其实不容易啊。对啊，然后我觉得还有我们穿上那个盔甲，然后要骑马也不容易。因为这个戏里啊，二郎跟那个马还有一些就是情感交集上的戏，所以说尤其那个马又特别大，而那马呢，二郎的马呢又统领其他几个狼的马一起来作战这样的，所以说它增加了很多难度。在拍这个戏呢，它又是二郎用的又是双刀，然后左手还拿着枪，又拿双刀，所以说马缰是不能拿的，没有拿马缰的手，所以就是放掉马缰，就是让马一起跑，所以难度非常大。每次马出去的时候，我是心里是悬一半的。尽管帅哥如云，但当天的焦点仍落在绯闻缠身的仔仔身上。跨年夜，仔仔被拍到和绯闻女友于红渊在家中的阳台相拥看烟火，让恋情正式曝光。对于感情事，仔仔仍坚持要低调。那个还是谢谢关心啊，对，我没有讲那个的习惯，对，不好意思。那以后会不会小心点，不要在那个阳台？我觉得我比较纳闷的是，就是说，我常常会因为一些八卦、一些留言，我要逼着我去做解释。可是向来都没有人去想过说，一个人莫名其妙拍人家家里面是一个对的事情，还是一个错的事情？我想我只是讲到这边了，那我其他的东西我就不回应了。对，不回应了，对不起，谢谢关心啊。